给你们看一下什么叫尴尬不失礼貌的微笑。托尼，困了，睡觉觉啦？啊？小羊儿，大胖，大胖那专属位置，他就舒服，还可以翻过来，你还给他开了路。你看我的脚也挤的，我脚只能这样，没想到飞在这儿。过了乌鲁木齐以后，一路过来全都是到处都是绿油油的了。这个气候的变化真是太快了。但是外面依然还是很热呀，现在外面36度。哎呀，好多朋友说来早了，说怕冷。哎呀！不过今年的气候就是挺反常的，在宝鸡5·1的时候，历史也没有那么高的温度，让我赶上了。我到这边来又赶上了，哼。现在晚上8点多了。为什么今天跑了有700公里了？为啥跑这么多呢？因为实在是停不下来，太热了。你看看现在8点半多了，大太阳，现在外面还35度，实在是不行了。我说找地儿停了吧。距离目的地应该很近了，明天上午应该差不多就到了。小托，快来尿尿吧。哟，你看它那个腿儿，现在都能动，你看，蹬，快尿尿，热死了。哇塞，刮狂风了哎！窗户都刮开了，关上吧还是？哎呦天，这大风，看，把这个窗户关上吧，来看看有没有什么危险的东西，都刮我车上。这倒是挺空旷的，啥也没有。哇，真不能啊！哇，这大风！起风沙了，我眼都睁不开了，快！哎呀，不行了，回去了。哎呀，这吹得我眼都睁不开了。关着窗户堵着门了。啊？这么热的天，咱们这不下在雨关窗堵门了，怎么待呀？也不用关，都关。没开饭了啊！今天吃凉面。这个是，还有上回在兰州的时候，那个网友给我们买的1斤牛肉，然后扯面。哦，这个风！听听这个风外面，吓死了！车走，你看那个碗都晃，啊！镜头肯定也晃了。镜头是防抖的。哦。你看这个菜。咸啊，少弄点。还有药吗？来点吧。那你试试吧，太辣了。窗户都不敢开啊。其实现在挺热的。关上门，菜屋里头吃面。后面窗户开，前面窗户不敢开，开着窗户吹得上下摆。哎呦我！这要是出去开，就是车在开在路上，肯定也得晃。开不了了。他们好脏啊！
会辣吧？这个感觉就上次那个在魔鬼城，差不多就这个，那沙子可大了，那个锅里，咸不咸？好吃，再放两块牛肉，这牛肉放那边就是剩尾巴那儿可咸了，尾巴就是尖尖小尖那个地方啊。我一点酸都没发出来啊。香，来，仅存的一罐什么那个小木屋，冰冰凉啊。擦一擦口。这什么？干杯！冒烟了。爽吧？舒服。今天视频到这儿吧。现在晚上9点半，看外面这太阳公公还在那儿照呢。哎呀妈呀，这个照他照死了，今天都快，都打回原形了。